亲爱的，虽然我们历经坎坷，而且饱受风霜，孙涵，我爱你，我非常爱你，请等等我，再等等我。还好，我还在，你没走。我反对！孙涵，我有话跟你说，你听我说两句好吗？我知道我不温柔，我不体贴，甚至我都没有什么女人味儿。但是你不能破罐子破摔，你找个男人啊！你记得吗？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你不论什么样子，你都会爱我的，你记得吗？我求求你，你不要离开我，因为我现在爱你呀！小姐，你的想法我都知道了，可是现在是我在求婚哎，我真的很忙。没有空啊！甜心，说实话，我不懂浪漫，也不会说什么甜言蜜语，但是我还是想告诉你，我有一颗要永远陪在你身边的心。其实很早就想跟你求婚了，但我一直不太确定你的心意。可是现在我确定了。甜心小姐，你愿意嫁给一个无论你是否脾气好、脾气坏，无论你是否一直年轻漂亮，但都愿意一直陪在你身边，守护着你的孙涵吗 ？Hello， 甜心。好吧，告诉你吧，其实，在卫生间是我把你踢摔倒的啊。不过你把我打成那样，咱俩扯平了，好不好？而且呢。我和孙涵为了策划这次浪漫的求婚仪式，可是合计了好久呢。他可紧张了，光录这次视频，这都多少遍了？32遍了。所以原谅我们好不好？我们呢还是相亲相爱的小伙伴，好兄弟哦。嫁给他吧，嫁给我，嫁给他，嫁给他，嫁给他。甜心，虽然你对我有诸多嫌弃，但我还是想说，我非常非常喜欢你，我愿意为了你做一切努力，只希望你不要在我说爱你的时候放开我的手。甜心小姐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你们一直都知道是不是？你们帮着他骗我，害我那么相信你们。不是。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将会用我一辈子的时间告诉你，我有多爱你。